久很久没有打鼓了。那之前，除了练排练的时候稍微试了一下，但是排练之前呢，其实是在温哥华的时候打鼓的。我们家里有一个，就是一个整个套，因为我大哥之前是在那个文化大学，是一个打鼓的鼓手，那之前他有一个乐团，那常常去表演啊，所以我们家里面很习惯有一个这样子的鼓。我小时候长大的时候就一直玩啊，然后一起跟我大哥一起学，那虽然不是很厉害，但是稍微基本的东西都有学到。上次排练的时候还可以稍微记得一点点那个节奏啊，然后手跟脚啊一起合作，其实已经很久没有打了，所以稍微有点 KK 的，但是现在在练，就是要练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我们再把我们前面的一半加起来，大鼓先，大是动是。还不错了，我觉得蛮好玩的。